800余斤的作战装备，10多公里的徒步行走。正在拉的这个东西是什么？就是前置的通信器材。72小时不分昼夜，18个科目连续进行。他们作业是从下午2点钟开始，现在已经将近了8个小时。一次高强度的模拟实战训练拉开序幕，一场大规模的跨区域高原地震演习即将开始。平安365危机时刻即将播出。2016年8月6日，青海、宁夏、甘肃3支重型地震救援队和新疆、西藏、陕西3支轻型救援队接到集结命令，616名消防队员徒步10公里前往青海省海北州，他们要去完成一个重要的任务。正在拉的这个东西是什么？就是前置的通信器材。通信器材。沉吗？沉。啊。每个人背60斤的背囊，徒步10公里。你现在这个车子拖的这个车子大概有多重？大概有800斤。消防队员们身上背的是食物、帐篷以及其他应急必备品，身后重达800斤的则是在救援时需要的器材，而迎接他们的将是一场为期72小时的大规模跨区域地震救援实战演练。10年玉树地震以后，公安消防部队参加这个玉树地震吧，也暴露出很多问题，在装备器材的不适应方面，在后勤保障方面的不适应，以及长时间在高原作战上这些问题。主要针对这些解决这些问题难点问题，我们搞了这次演习。在2010年玉树地震救援时，复杂的地形和有限的空间使得很多设备无法使用，而恶劣的气候和强烈的高原反应也让救援战士很难适应。而这次选择在青海省海北州这个平均海拔在3000米以上的地点进行演练，目的就是为了最真实的对消防队伍的作战能力进行考验。地震过后的72小时被称为救援的黄金时间，在这段时间里，消防队员要保证快速救援，而对生命迹象的搜索则是救援人员到场后的第一项任务。北纬36度57分09秒，东经100度51分07秒，发现1名被困者和1名活体。在进行寻找生命迹象的科目中，有一个很特殊的身影，它就是搜救犬小虎。在地震救援中，人工的搜救方法只能发现幸存者的大概位置，而不能准确定位。而生命探测仪受到复杂环境和人员操作等因素的限制，也往往容易报错。而犬类的听觉是人的16倍，嗅觉更是人的100万倍。经过专业训练的消防搜救犬动作敏捷，行动迅速，能对幸存者准确定位。第一次带他去执行任务，那就是10年玉树地震的时候。当然那个时候他还小，从这个搜索啊各方面他还不是很成熟。上去之后，因为一个是有高原反应，再一个每天任务特别繁重，因为那个时候我们只有2条搜救犬。所以说，在那个时候呢，每天在这么繁重的任务情况下，他就坚持搜索，这样让我很感动。在2010年玉树地震救援中，小虎和自己的训导员默契配合，立下了1等功。它是一条名副其实的功勋犬。我想，我天了。这次的演练分为18个科目，
每一个科目都是根据地震中的真实情况进行设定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上面这个。我们参演的所有的消防员，无论指挥员还是战斗员，这个适应情况还不错。已经进行了将近一半的科目，没有出现因为高原反应这个完成不了科目的。夜幕降临，海北州的气温从白天的25摄氏度骤降到了5摄氏度左右，20摄氏度的温差着实让战士们感觉到了不适。然而，在地震救援过程中，每一秒都代表着生命的希望。72小时的时间里，救援一刻都不会停歇。夜间的演习正在进行。右边的全部断了。啊，那就不管了，下面左边。青海搜救队现在正在操作的科目呢是叫平衡支撑破拆救援。那么这个科目呢是模拟了建筑废墟，废墟下有被困人员被埋压的情况下，我们需要打通这个废墟，建立一个营救通道，把被困人员救出。他们作业是从下午2点钟开始，现在已经进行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将近了8个小时，8个小时，对。现在他们已经到达了被困人员的位置，从目前的情况看的话，预计再有个40分钟左右就应该能把被困人员成功救出了。在演习的队伍中有一个老兵。说起参加演练的感受，他表示内心是五味杂陈的，因为在2010年，冯生荣真真切切地参与到了玉树地震的救援当中。我是上去之后参加的是那个玉树的有一个废火原站，里面有坍塌，那就有个狭小空间。冯生荣清楚地记得，他和战友们的营救对象是一个被埋压在废墟下的女子。当时，这名女子的身体都被倒塌的房屋压住，只露出头部在外。消防队员深入废墟下，经过8个多小时的努力，一点点地移开石块，将女子救出。他永远也不会忘记救出被困者那一刻的喜悦。冯生荣更加体会到了，只有丰富的救援经验和科学的救援方法，才能在地震发生后更好地挽救人民生命财产。而实战演练正是积累经验、学习科学施救方法的最好途径。这是很难得的一次机会，因为我们青海能在本省能搞这么一次，我自己能够参加这一次演习，真的是深感荣幸。冯生荣是一个有着丰富救援经验的老兵，但参加此次高原地震演练的战士们大多是90后，年轻的他们很多并没有经历过真实的地震救援。对，天天就吃这些，喝点水就行了。哎，吃不饱，没办法。就72小时之内就必须这样。72小时，对，自我保障。习惯了，天天练。是吗？你们平时也这么练吗？对，你说啊，这是对吧？就习惯了。在高原地带，剧烈的运动会增强高原反应，而演练又极其消耗体力。即便已经疲惫不堪，但他们仍然在坚持着。快了，快！飞得也会停下去了。小车看，敌人部署，好，看，向右转，过来，全部走。下一个是什么？悬崖救援。大概我们这个科目要持续多长时间？大约2个小时。2个小时，对不对？哎，好的。人来人往的菜市场内突发意外事故，
肌腱和骨头已经露出来了。逐渐失去意识的男子能否渡过难关？平安365危机时刻正在播出。画面中这揪心的一幕发生在天津市和平区一家面店加工坊内。此时面前的这名男子，他的右手被压面机死死夹住，鲜血不断的从伤口处流出，肌腱和骨头已经露出来了。被卡的这个人是谁？究竟发生了什么让他遭遇不测？血肉模糊的右手又将如何被解救？报警的人是这家面店的负责人，然后他在电话里形容的是呢，就是一名老人在用压面机的时候，往里放面的时候手夹到压面机里面了。被卡的这名男子名叫袁崇义，正是这家面店加工坊的工人。2016年11月21日这天，袁师傅和作坊里的其他工人同往常一样在忙碌着。正当他准备将面粉送进压面机中时，意外却突然发生了。我进入他们那个操作间之后，最先看见的就是地上有一滩血，右手多半个手掌已经被卡在了压面机里面那个2个滚轴之间。袁师傅弯曲着身体，低着头，左手紧紧地握住受伤的手臂。此刻，在场所有的人似乎都能感觉到他的疼痛。老人呢就一直低着头，然后说就是让我们快点救他，说有点疼。袁师傅是天津市本地人，今年已经57岁了。对于一个年近花甲的老人来说，这样的遭遇让人心疼，也让人为他揪心。因为老人手部已经造成失血状态了，也许失血时间长了呢，就像老人会出现，因为上岁数的老人嘛，会出现昏厥啊、恶心啊这一系列的生理现象。就是这玩意袁师傅啊，别着急，这别站了，这点低了。袁师傅的右手在压面机中多停留1秒钟，就意味着会给他今后的恢复带来更大的阻碍。尽快的将他的手给取出来，保证他后期的恢复的功能的一个黄金的时间。救援刻不容缓，在观察好现场情况后，指挥员立即确定了救援方案。运用这个改锥之类的一些工具，通过拆卸把这个压面机内部的滚轴进行松动，然后把老人的手取出来。为了避免给袁师傅再次带来伤害，消防队员决定采取保守的救援方案，也就是对压面机的零部件进行拆卸。但是当实际操作时，却遇到了麻烦。一是因为这个压面机的这个使用时间比较长了，它的这个很多结构已经锈蚀了，在拆卸的过程中遇到了很大的困难。另一个就是这个方案花费的时间太长。袁师傅的意识已经开始模糊，但保守的救援方案却无法实施。那么，利用大型设备对压面机进行破拆，成为了解救他的唯一办法。在利用无齿锯进行侧壁切割的时候，会产生这个火花，火花可能对老人身体进行这个伤害。我们在操作之前也是利用衣物啊，还有一些他们这个实际的吹束服，对老人这个手臂还有这个脸部进行这个覆盖。救援的空间十分狭小，而压面机的质地又很坚硬。消防队员一方面要拿着沉重的器材进行准确切割，另一方面又要保证在切割时不能再次给袁师傅带来伤害。艰难的救援行动在紧张地进行着。我心里也捏了把汗，能不能顺利的救出来呢？
随着切割的进行，袁师傅右手被卡的空间也在慢慢增大。终于在被卡接近半个小时之后，袁师傅的右手被解救出来，医生立刻为他进行了包扎。袁师傅从事面点工作已经有7、8年的时间了，能够熟练地掌握压面机的使用方法，但是丰富的工作经验也没能让他逃过此劫。一时的大意给他带来的是巨大的伤害。目前袁师傅还在医院接受进一步的治疗。袁师傅的遭遇并非个案，类似的事故时有发生。手啊，这头没有。多少钱了？就3-2分钟吧。同样也是在一家面点加工坊内，吉林省长春市26岁的女孩小娟在使用面粉搅拌机时，手臂被搅拌轮卡住，锋利的旋转钻头穿透她的小臂。经过消防队员的艰难营救，她才得以脱困。先把大臂止下血吧，止血，大臂先止血，来，保住了，保住了吗？在许多地方都曾上演过这可怕的一幕，这一次次的教训应该唤起工人们提高警惕。平安365再次提醒大家，在操作类似压面机、搅拌机、绞肉机以及稻谷切割机等机械时，一定要多加小心。当机器运转中途要进行加料或者搅拌等行为时，一定要先将机器的电源关闭，切记绝不能在没有关闭机器电源的情况下将手伸入机器内部。操作过程中要保证身体和机器有一定的安全距离，不要让类似的悲剧再次发生。眼前的这场车祸发生在2016年12月17日，在安徽省安庆市的一处施工路段上，一辆大货车由于天黑视线模糊，加之司机对路况不熟，而撞上了停靠在中间正在作业的挖掘机。参与救援的是安徽省安庆市望江县消防中队的消防队员。根据现场情况，指挥员首先下令先将车内的货物进行转移，接着使用扩张工具对车体局部拆。经过20分钟的紧张救援，驾驶员终于被抬出，但遗憾的是，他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。平安365提醒司机朋友，夜间行车视线模糊要减速慢行，尤其在不熟悉的路段，更要控制好车速，避免车祸的发生。